历史课数学比历史难多了。I can't say 数学虽然经常把大一讲，比历史妈妈的每把大一特难多了。我比较肯定。课文一他写的在教室三，三的艾玛表在自里。大山，你和马克谁个子高？大山一。 เมนเมมาคณะสรยปดูกาคณะกูเ <noise> นี่ยแหละเยอะเนี่ยแหละมาอบีวกามาคาจนเท่าเนี่ยวบีมาคอไอ点了อ่าจนกามาคาแทแน่ๆเลยปู่ภ <noise> ู่เลยนะだ所以移民誰大เมนูกาปดูทีแหละวบีมาคอ大年歲จนกานี่มาคาแท 五级嘞！你们谁的汉语说得更好？你们民族谁的汉语不读也，就是嘎嘎说的更,更好，不比弱讲的嘞？马可比我说的好一些，马可讲真罗太不比弱奶奶讲嘞，我的汉语没有他好，真罗爷。 ဒီဥစားစကားပြောကသူ့လောင်းတိမ်မကမှုစမ်းသနေနဲ့ကဲ့သစွာခနာကိုအရက်မောင်းကိုပြောရဲ i ဆိုတာပူတော့ໃຈကြောင်းစာတင်းနေမှာပြောရဲစကား what she want လိရှိခတ်ကျွန်တော်ကသမိုင်းပါတာရဲ့အချိန်ကိုချိန်တယ်ထိဝိခတ်အက္စားအချိန်ချိန်တယ် 我喜歡數學課,偵查業反而也撐不。為什麼巴醬農?受水也含有意思,偵查家呢,一樣古細玩砸不高嘛。What the? 真的聽哪了,受雪筆歷史難多了,偵查巴達業的排名他古嘛鋪一了卡得。我聽不懂,真的拿不來不。 别担心，怎么不帮呢？我可以帮你啊，明哥，给你背录下嘞。好，刚老婆，我们每天学多长时间？假、啊、如你来，请不老姐姐在家陪一两个小时吧。等阿姨、那阿姨老婆，这个弄的给你呢，历史是啥？怎么讲体育是啥？ 阿克扎，我呢体育阿克扎，数学，丁且在休息室哪有的看嘛？表示是咖喱，你最近比以前来得早多了，放假了，你最近没阿库德罗里比以前应该特来得，哪吒早多了，那你不说那边呢？ 搬家了，你讲哪啦？是啊，好大伯，你不知道，没有啦。我上个月就搬家了，那恩拉嘎恩江隔比走路二十分钟就到。南少爷哩，明年他十岁，要比，那很方便。大孙对比我略古大伯，我。 还打算买辆自行车？我、啊、讲、啊，这边外婆老妈身上的，骑车七八分钟就能到。骑车这边是你的声音，七八分钟，他们那边是的声音，就能到。要不，你不是有一辆吗？ 冰馬西班牙疾病是的麼乎啦娜蓮太舊了哎的診價一樣高了比要換一年的疾病類陣的半天移一樣啊 zipo 的蓮300塊錢那要300左右要的方店是啦累古的西新切西班牙 chi ဆိုတာစပ oh ိန့်လိုမျိုးခွာစီရတဲ့အားလေးဆိုရင်ချီနဲ့သုံးတဲ့ကျုပ်ဆိုတာဟောင်းတော့ခွန့်ဆိုတာလဲလှယ်သည်တတိယကြည့်ကံနှံစအကန်ကြီးရဲ့အချိန်မှာပြောတဲ့ဇာတ်လေးဒီနေရာမှာတဆန်းနဲ့ zungjie ဆိုရင်ပွဲစားနဲ့ပေါ့နော်ပွဲစား agency အဲအဲ့ဒါနဲ့ပြောတဲ့ဇာတ်လေးပေါ့ 这两个地方的房子一样吗？地里啊，那枯叶啊，看那个一样吗？就是为了不一样，没得。你看，门前学校外边的房子，装阿边白干啊，看下比学校里边的大一些，哎，装阿边白干，差奶奶不及的，大勺。 没关系，一几一得讲得给上面洗把步，主要是一些集中啊，然环境不整洁，哪个干安静，哎，你呀噶不必咯这些嘞。水上里边的没有，水上外边的那么安静，水上里边，对降温来讲没有水上外边的啊，比人家 拿毛引擎徹底擰緊的無事乎那個分電椅先呢背哈各補一了勒旋上裡邊筆轉輪的嘛是的阿康加旋上外邊分電當阿丁的踏補一了審 بيه 的補進阿尼娜嘛有三四個切件 干嘛在东丽区呢？啊，你问这吗？干嘛在东丽区呢？这个弄的里呢，地方虽然呀，中介虽然 agency，但会啊，为啥不呢？为啥？那这个主要虽然啊，也集中个环境、环境、附近、里边呐。那声音第一看的也，listening，把你过到那长江啊。第十课。<depos paperwork net> 数学比历史难多了。Lesson Ten, Maths is much harder than history. 课文一，在教室。Text One, In the classroom. 大山，你和马可谁个子高？马可比我高，我比马可矮一点儿。那你们谁大？ 我比马可大两岁。你们谁的汉语说得更好？马可比我说得好一些。我的汉语没有他好。生词。New words。个子。矮。课文二。在教室。Text two。In the classroom。 我喜欢历史课、体育课，不喜欢数学课。为什么？数学也很有意思呀。我觉得数学比历史难多了，我听不懂。别担心，我可以帮你。好啊，我们每天学多长时间？一两个小时吧。生词。New words。历史。体育。 数学课文三，在休息室。Text three, in the lounge。你最近比以前来得早多了，搬家了？是啊，你不知道，我上个月就搬家了，走路二十分钟就到。那很方便呀、啊。我还打算买辆自行车，骑车七八分钟就能到。 你不是有一辆吗？那辆太旧了，要换一辆，很便宜，两三百块钱。生词<詞>，new words，方便，自行车，骑，旧，换。课文四，再看房子。Text four。 Seen an apartment？这两个地方的房子一样吗？不一样。您看，学校外边的房子比学校里边的大一些。大小没关系，主要是环境。哪个更安静？学校里边的没有学校外边的那么安静。哪个方便一些呢？学校里边。 比学校外边方便，附近有三四个车站。生词，new words，地方，中介，主要，环境，附近。